好，那个大家好啊，非常高兴今天能够参与这次 Doris 的这个论坛的一个分享啊。今天我跟大家交流的这个议题啊，是马上消费金融基于 Apache Doris 的这个实时数仓实践。期望本次的这个分享呢，能够同大家一起探讨还有学习我们 Apache Doris 在不同的企业以及不同的这个业务场景之下的这个技术实践。首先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我叫陈正，目前在马上消费金融股份有限公司从事这个大数据相关的一个工作。我是在2011年开始从事这个大数据工作到现在呢差不多10多年的时间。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也是经历了不同的这个大数据技术发展的一些阶段在不同的阶段通过不同的这些技术选型来解决这些数据分析数据应用这些领域的一些问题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也曾经服务过这个互联网金融、互联网电商、交通物联网、以及这个电信运营商等不同的这个行业。那个本次的这个分享呢，主要从几个方面来跟大家做这个交流。第一个呢，是我会介绍一下我们当前在我们公司内部的一些业务需求的一些背景以及我们在早期的这种技术架构之下，我们面临的一些痛点问题同时呢，在面对这些业务需求和痛点问题的背景之下我们公司是如何做这个进一步的这个技术的演进和更新来支撑我们新的这种架构下的一些业务的应用场景来做的一些业务的实践取得了一些这个业务的收益同时呢，我们在最后的时候会对我们当前的这个实时数仓以及 Doris 这块的一些应用做一个总结，还有这个展望。那个业务需求背景这一块呢，我先讲一讲。其实同很多企业一样，我们的数据大数据的这个应用这一块呢，其实更多的还是在业务侧。业务侧呢，期望我们通过数据分析来得到一些业务上的一些结论去解决一些问题。更多的是呢，能够通过这些数据的分析来支撑我们的一个业务发展。以及这个业务决策，提升业务的这个服务质量。当然相比来说，我们的这个传统的离线分析数据分析，在此之外呢，我们的业务上现在更多的是期望能够对数据做一个实时的一个分析。这个实时的分析呢，就拿我们公司为例我们公司呢，因为是金融行业嘛，消费金融。其实我们在内部有很多个不同的这个业务团队业务场景，比方说我们的这个市场营销，还有我们的风控审批我们的资金管理以及客户运营等等，这些都是我们内部的一些重点的这个业务场景业务团队。在这些业务团队里面呢，他们其实目前都很迫切的期望我们在数据分析的时候能够对当天的这些实时数据做一个分析，能够更及时的去，服务到这个业务流程当中，比方说我们的这个市场营销，市场营销呢，一个是向客户端做这个营销，再一个像涉及到我们的这些广告投放还有这些联合，贷款这些放款等等，在这些场景之下呢，比如说我们的广告投放。我们的营销团队呢，期望，能够当天都能够根据投放的这些，广告，投放到不同的渠道看它最终的这个投放效果，或者是说这个用户的一个转化情况，是不是能够符合我们的预期像比如另外一方面，比如说我们的这个风控审批这一块也是，风控审批呢，我们日常都会再去不断的去更新、去优化这些，审批或者说风控的这些策略。那么这些
策略啊，在制定之后，我们反馈到这个用户端、用户审批这一块，它的比如说提现的通过率啊，是不是提升了，甚或者是说是下降了啊？这些我们都希望有一个实时的一个反馈啊，这样方便我们的这个风控团队的同事呢，能够基于数据啊，去及时的调整这些审批的一些策略。这个是当除了这个市场营销，还有风控，包括像其他的团队、资管啊、运营等等，这些都是有类似的一些诉求。当然，他们可能通过不同的这些数据指标啊，来呈现他们的一些业务的一些情况啊。但归根结底呢，都是希望说能够对这个实时的数据啊做一个分析，来辅助做这个业务决策。就是每个团队它的这个实时数据分析的这个业务的需求的场景，包括这些分析的一些数据指标呢，它各不一样但总结起来呢，他们对这个实时的这一块呢的一个诉求主要还是分为两个点第一个的话就是这个数据时效的一个实时性，这个实时性呢，更多的是强调这个数据的新鲜程度。比如说我们的用户期望我在当天做这个数据分析的时候呢，分析的这个数据对象它都是在当天最新产生的不要超过太长的时间，比方说我们这个数据呢最近几分钟十分钟以内的数据都能够拿来做分析反映我们最新的一个业务状态。另外一块呢就是对这个数据查询响应的一个时效性。这块呢侧重于这个数据查询的一个效率比方说我们用户发起了一个数据分析提交了一个数据分析的一个语句触发了一个分析的动作，那么期望的是呢能够在几秒钟甚至是说一秒钟之内在毫秒级别能够马上得到这个分析的一个结果，看到这个结果的数据这个是对查询响应的这个实时性这块的一个诉求。除开这两点，对于我们的这个实时数据分析的这个业务场景这些服务通常呢在我们内部它的这个数据的展现形式或者说是它的应用的一些形式一些渠道主要分为三类。一类呢就是我们常见的这个数据的报表还有这些数据大屏。像这一类的场景呢，它的落地更多的是去对接这个报表系统分析平台这样的一些平台。我们的当这个主要是用户他自己主动的去查看这些数据报表数据大屏，来了解这个数据指标反映的这些业务动态，来帮助他们做这个业务决策。像另外的话就是在这个监控和预警通过这种方式来运用这些实时数据。这些实时数据呢更多的是对接到这个报表平台以及我们自有的这些监控告警的一些系统。我们通过预设一些这个数据的这个阈值当一些指标触达了这个预设的这个条件之后呢，就会发起这个通知来告警通过这些邮件、电话或者说短信的方式，然后告知到这个用户。我们的用户呢，接收到信息之后就会去关注这个数据，去看这个数据对应的业务到底是发生了什么突发的状况从而去制定一些调整的一些措施去人工的去干预。像第三类点就是这些实时数据呢，它能够直接嵌入到一些业务流程，这个的重点呢，更多的是在讲这个自动化因为我们有很多的这些内部的业务系统在流转，流转的过程当中呢，当我们也是根据预设的一些数据情况一些数据指标如果达到了一定的这个条件，这个系统内部呢就会自动化的去做一些业务逻辑上的一些处理，比方说我们的这个做营销是吧？那可能我们在实时计算一些用户的一些标签属性的时候，
当用户的一些行为，或者说它的一些标签属性，然后达到了一定的条件，那么我们的这些营销系统啊，或者说广告系统，就会自动的把这些用户啊作为这个作为这个营销的对象啊，去自动的去发起后续的一些业务流程，比如说跟用户做一些这个广告通知啊，或者说是做一些优惠活动啊等等一些活动的一些通知啊，做这样一个事情。早期的时候呢，当基于我们前面讲的这些业务的需求哈，业务的需求呢，我们早期的时候也是做了一些支撑。当然，这些早期的时候呢，通的一些这个技术架构啊，以及一些落地的一些技术方案，都多少会存在一些这个痛点啊，以及不能支撑的地方。比方说啊，我们在早期的时候呢，其实，很久以前，在之前呢，我们是没有这样的一个统一的实时的一些服务的能力啊。更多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大数据平台是面向的是这个离线数据的一个分析啊，做这个离线数仓啊，基于 Hadoop 这套生态技术啊，来搭建了这些大数据的这个离线平台。基于 Hadoop 的这些大数据离线平台呢，本身其实是有一些这个不足的啊，有一些面临一些瓶颈。主要表现在几个方面。第一个呢，当然就是这个最重要的就是数据时效性，因为我们传统的这个基于 Hadoop 的这套离线数据平台呢，更多的是批量的去采集数据啊，然后呢批量的去对数据做一些这个加工啊，这个过程呢，数据它的时效性不高，通常都是在一天以前啊就没有当天的最新的数据，用户在分析的时候呢，分析的数据对象也只能是头一天以前的。啊，这个就会导致这个在业务层面啊，分析这个数据它的时效性不太高啊。另外一点的话，就是这个查询效率啊这块也是存在一些不足。因为我们这个基于 Hadoop 的这套体系呢，常用的一些计算引擎是吧？比如说我们的这个 Hive 啊，或者说是 Spark、Presto 等等这些计算引擎呢，它虽然说，在这种大规模数据量的情况下，也是有不错的这个表现的这个能力啊，但是呢，始终是有局限啊。我们可能很多时候稍微复杂一些的查询，或者说数据量稍微大一点之后呢，它的这个查询响应基本上都要好几十秒啊，甚至是很多分钟才能返回这个结果啊。这个对用户而言，这个体验也是不太好。另外的话，包括这个数据的维护成本，还有这个技术实施的成本呢，相对来说也是比较高的。因为我们传统的这个离线数仓的这种数据处理的方式啊，它的加工链路非常的长啊，也非常复杂，因为它要一层一层的把数据做加工嘛。在我们内部的话，其实统计了一下，很多这些重点任务啊，它的这个链路都长达上百个这些节点，就意味着，任何一个节点，一个环节出了问题，那么你下游的这个数据都不能够及时的产出。这个对，同时呢，因为这个链路非常复杂，那整个这个链路上要去维护非常多的这些数据加工的一些脚本，以及对应的这些调度任务，这个维护成本也是相当高的。在技术实施这块呢，因为像离线 Hadoop 平台嘛，我们通常都是要非常多的组件啊，来才能把这套平台给搭建起来。比如说我们的像这些HDFS 然后Spark 啊、Hive 啊、Presto HBase 啊等等啊、Zookeeper 啊等等这一系列非常多的组件来构建这个平台。这些组件本身都具备相当高的这个复杂性啊，稍有不慎就容易出现这个性能上面的一些抖动啊。同时呢，也是存在一些已知的一些bug 啊，或者说是一些缺陷啊，这些就导致我们整体在去维护这些组件的过程当中呢，
这个成本还是比较高的，不管是这个运维成本，还是说对他们进行这个二次开发改造的一个成本都比较高。那个，除开我们刚刚讲的是这个离线数据平台嘛，基于 Hadoop 的这一套生态搭建的这个平台，它不能够很好的去支撑我们这种偏实时的这种一些业务场景啊。那么在我们早期的时候呢，不同的这个业务团队啊，他对这个实时数据的要求比较高啊，他就会也会去。先做了一些技术上的一些尝试，去解决他们一些比较迫切的这种实时数据的问题，当然从这个数据链路上来讲，都差不多，也是把这个实时数据呢，经过采集之后，把它写入到不同的这个数据库或存储介质里面去，去支撑他们的一个业务需求。但这块的话，我们。也是存在一些，可以看得到的一些问题啊，就是一些共性的问题啊，因为本身在早期的时候，没有统一的建设，然后大家呢，一些团队呢，都各自去思考了一些，技术方案来解决这些技术方案呢，相对来说比较零散啊，同时有点像是一种临时性的一些解决方案，同时呢。它的复杂度也比较高啊，基本上，也没有大规模的去应用啊，只是以少部分特殊的业务啊，通过这些方式去做了一些实践。在这种背景之下呢，面临的几大问题啊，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对这个数据分析的这个支持啊，其实不太灵活啊，为什么呢？因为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哈，像少部分业务，它通过这个ES、HBase 啊这些组件来存储这个数据啊，存储数据之后呢，大家知道像 ES、HBase 啊，它们本身的定位是不一样的，它并不是用于这种 OLAP 的这种分析性的查询啊，就是用户在用它的时候呢，基本上都只能用来做一些相对简单的一些分析场景。那如果说，有些稍微复杂一点的这种数据分析的场景啊，比如说多表关联是吧，或者说一些窗口计算呐、等等之类的，他们都需要去设计一些非常复杂的这种数据模型，还有数据处理的这个逻辑啊，来实现这些功能，这个就很不友好啊，不太灵活。第二一点呢，就是大家在这么做的时候呢，其实会有一些重复建设。这些重复建设呢，必然就会带来浪费。比方说我们，这些不同的这个技术团队啊，就各自搭建一些这个 ES 啊，这或者说 HBase 这样的一些小规模的集群。这些小规模的集群呢，一方面是说整体的资源率它并不高啊，另外一点呢，就是实际上我们的技术团队都需要各自投入一些这个。学习成本啊，包括这个技术研发的一些成本，但是呢，最终这些落下来的数据呢，也没有能够很好的来起到一个共享，或者说去支撑不同的团队去共享复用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造成一些浪费。第三的一点呢，就是这个数据服务的质量啊，也不能够很好的得到一个保证，因为我们不同的技术团队嘛，用不同的技术方案。这个数据的链路呢，也是有所不同啊。每个环节呢，其实都会存在这个数据准确性啊、完整性、一致性啊这样的一些数据问题啊。大家都要花费很大的这个时间精力啊，然后去保障这些数据链路上面的一个数据质量。这块对大家来讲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负担。好，那个下面讲一下我们的一个新的这个技术架构演进的一个实现的一个过程。前面讲我们一个是说在业务的诉求上面，大家对实时数据呢有比较迫切的这个诉求啊，去解决他们的业务问题。另外一块呢，我们早期的这种离线出仓，还有这个早期的一些零散的这种实时数据的解决方案呢。
也存在一些短板啊，还有一些痛点。基于这种背景之下呢，我们也是在这个多了一些考虑啊，在公司层级呢去实施啊这个统一的这个实时出仓啊这个平台啊，期望的是呢能够有一套统一的这个技术栈啊，以及这个统一的这个数据服务啊，去支撑公司各个部门那种不同的这些实时数据分析的一些需求啊。我们在构建这个实时出仓平台这块哈，当然其中最重要的一点啊，就是技术层面，就是引入了这个 Apache Doris 啊，来构建这个实时出仓。这个 Apache Doris 呢，当然我们在早期的时候呢，也是对这类似的一些产品和组件啊，做了充分的这个调研啊，最终呢，我们选择 Doris 啊，这个 Doris 呢，那也是基于它自身的一些比较优越的一些特性啊，比如说它本身是有这个比较极致的一个性能的一个表现啊，因为对我们而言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啊。另外的话，像 Doris 这一块呢，能够对数据做一些联邦查询是吧？它可以去查询不同的数据来源的数据啊，以及它本身对这些数据模型的支持这一块，像我们的唯一模型啊，或者说一些聚合模型啊等等，这些都有一些比较好的支持啊。但所以说，最终呢，我们就引入了这个 Apache Doris 作为我们实时数仓、数据存储还有这个数据计算的这样的一个比较核心的一个基座啊。当然，我们在这个构建实时数仓的过程当中哈，并不是说简单的把这个 Apache Doris 给搭起来啊，就能够达到了我们的这个业务目标啊，其实不是这样的啊。实质上，我们引入 Doris 之后呢，为了构建这个实时数仓，也是做了大量的这个工作啊，因为其实本身它是一个大的一个实时数据服务链路上的一个生态体系啊。引入 Doris 之后呢，我们围绕这个链路做了相关的工作啊。首先从这个数据的采集这一侧啊，我们的实时数据就来自于这个 MySQL 啊、TiDB 还有这些服务端的那个日志文件啊，以及我们前端应用啊这些 App 去买点去采集的这些实时数据。如何把这些实时数据能够保质保量的啊，然后实时的同步到 Doris 里面去呢？我们也是在这块花了很多的心思啊，去思考啊，然后去研发啊。这块呢，我们是做了一个统一啊，这个统一表现在几个方面，一方面是这个元数据的一个管理这一块做一个统一，另外一块呢就是在数据的采集发送这块也做了一个统一啊。我们通过提供统一的这个 SDK 啊，一方面我们源头的数据在产生的时候呢，都会按照我们统一的格式啊，然后去发送这个数据啊，这个数据被统一的采集到消息队列里面啊。另外的话就是关于这个数据啊，源头的数据的结构啊，经常都在发生变化。比如说我们增加了一个字段，或者说是字段的类型发生了变更啊，那这个数据面向于我们的下游啊，比如说我们 Doris 数据库里面对应的这个数据库表啊，它也是需要自动化的啊去跟着做一个演进，做一个改变啊。这块我们也是通过统一的元数据这个消息元数据中心啊去维护这一套数据结构的一个变化。但另外的话，实际上像我们的数据常见的比如说我们的分库分表是吧，那我们也是通过这些系统还有这个SDK 内部的一些机制能够自动的把这些分库分表的数据呢整合到一起最终比如说我们落地到 Doris 里面去呢，形成的是一个完整的一个数据表
啊，对数据对用户而言呢，他不用再去聚合很多个分数分表啊，就直接使用这一个表就很方便。啊，因为我们的数据呢是通过这个消息服务总线啊来构建的，就是我们的所有的这种实时数据、流式数据都会发送到卡夫卡作为中转啊。然后对于消费端来说啊，我们是通过这个流式计算平台，也是自研的一套产品啊，但是基于 Flink 的啊，去消费这个卡夫卡的数据啊，更新到 Doris 里面去啊。早期的时候呢，Doris 啊，我们是通过 Doris 内置的一些工具，比如说它的这个 routing node 啊、stream node 这样的一些方式去消费数据啊，写入 Doris。这种的话也是有一些弊端，比如说我们加大了这个 Doris 的这个负载能力啊，加大它的一个负载啊。另外的话呢，我们对于用户而言呢也很麻烦，它是需要去在 Doris 里面去写一些这种脚本啊，来去处理这个数据，这样的话对用户体验也不好，同时呢，也是容易出错啊。为此呢，我们的这个流式计算平台这一侧呢，也是做了一些增强啊。我们自研了一些这个Flink 跟 Doris 之间的这个连接器啊。这个连接器呢，在早期的时候，Doris 刚出来的时候呢，业界也还没有一个比较成熟的一个连接器，这块呢我们也是，做自研啊，扩展这块的一个能力，最终呢，我们这个 Flink 跟 Doris 的连接器呢，也是能够比较好的支撑这个数据最终的这个一致性啊，支持这个 exactly once 这样的一个特性。另外的话呢，像我们的这个 Doris 在写入这一侧，基本上也能够，在性能方面啊，也能做到QPS 20万以上啊，这样的一个能力啊，在我们后续的这个业务实践当中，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支撑。另外的话，对于 Doris 本身，我们引入之后呢，在早期的时候，因为版本比较低嘛，它也是多多少少会存在一些这个问题啊，包括像我们在早期在使用的时候啊，也触发了一些 Doris 本身的一些 bug 啊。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早期这个数据当写入的比较频繁的时候，Doris 本身这个元数据的一个更新的一个机制啊，导致它这个查询端的这个数据呢，跟实际维护的元数据呢信息不匹配啊，就导致这个查询报错啊。我们也是深入这个Doris 的源码呢，去对它做了一些增强啊，去规避线上的这样的一个稳定性的一个问题。但像其他的 Doris 本身呢，我们的这个在跟它交互的时候啊，涉及到这个数据的一个比如说它的 FE 节点的一个负载均衡啊，这个我们也是去做了一些工作。那另外的话，像 Doris 本身的一个服务能力的一个指标的一个监控告警啊，以及它的这些一些日志的一些收集啊、采集啊，方便我们去排查问题啊，等等这一系列，以及是说像我们的这个在业务使用的时候啊，在 Doris 上面需要不同的这些函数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bitmap 等等啊，这些都是去做了一些定制啊，还有增强啊，最终呢，通过这些整个这个实时数场景和 Doris 不同链路的一些工具平台的一些扩展啊，以及 Doris 本身的一些服务的一些增强啊，最终来支撑我们这个实时数仓啊，这个链路上面的一个数据正常的一个流转。在我们引入这个 Doris 之后当然也是去扩展到我们这个实时数仓这块的一个服务能力啊。其实这块呢，我们并不是说引入 Doris 去替代我们传统的这个海杜普等等这些一个离线输出并不是这样实质上呢，它起到的一个作用呢，更多的是对我们现有大数据平台的一个扩充相当于是一个完善的一个过程其实我们对整个大数据计算平台而言我们面向
这个数据应用去提供服务啊，它既需要这种离线的啊这样的一些引擎，也需要我们 Doris 这样的一些实时类的这样的一些解决方案啊。最终我们服务到应用端，像的一些监管报送啊，还有一些 BI 报表，以及我们的变量计算这些用户标签服务啊等等，这些都能够通过离线和实时出仓的有效的整合啊，来服务到不同的业务场景。下面讲一下我们在前面啊，我们通过一些技术工作啊，构建了这样的一个实时出仓。在这个新的实时出仓的背景之下呢，我们也是在这个业务啊上去做了一些落地的一些实践。这块分两个方面，一方面来说，在这个技术上啊，我们搭建了这个实时出仓这样的一套平台体系之后呢，要去开发这个数据啊，去构建这些实时的数据啊。构建实时数据呢，首先采集端当然是我们也是通过实时采集的方式啊，这个数据流入到这个消息队列啊、Kafka 里面去啊，然后呢，我们的流式计算平台基于 Flink 去消费卡夫卡的数据做一些处理之后呢，清洗加工之后呢，就落到这个 Doris 里面去。重点要强调的呢，是在这个数据的开发的方式上面啊，像我们的这个 Doris Doris 里面呢，我们其实数据也是做了一些分层的一些模型设计，当然这个也是重点参考的是我们像离线数仓是吧，数据的建模这一块呢，也是有一些业界比较通用的，或者一些比较经典的这些模型啊，一些模型理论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维度建模啊，在 Doris 里面呢，其实我们也是把这些数据分为了 ODS、DWD、DWS、ADS 这样的一些层次。为什么分这些层次呢？其实，目的也很简单哈，也很明确，就是把这些数据呢，也能够规范化的给组织起来啊，一方面是提高这个数据共享的一个共享复用的这样的一个作用啊，另外的话呢，用户在使用数据的时候呢也更能方便啊，然后形成一套统一的标准和一些统一的这个数据视图啊。另外的话，像在 Doris 里面呢，可能跟我们常规的离线数据处理的过程不一样的地方啊，在于我们在比如说我们的数据的 DWS 啊、ADS 这些层次里面，甚至是说 DWD 啊，我们在 Doris 里面呢都做的比较轻量。轻量的表现在于是说，在这些层次上面呢，我们构建的这些 Doris 啊的一些数据表，我们更多是以视图的方式啊去做这些数据。就是通过视图的方式来做呢，有一些收益啊，就是说我们用户在开发数据的时候呢效率更高了啊，其实我们只需要去构建一些视图啊，去封装这些数据查询的一些逻辑就可以，不需要说像离线加工的方式啊，要定期的去调度啊，去跑一些这个计算任务啊，对数据做一些预处理啊。同时呢，像我们这些实时数据，很多时候它的这个业务逻辑的变化是比较频繁的啊。我们当业务逻辑发生变化之后，通过这些 Doris 的一些视图啊，稍作调整，就能够快速的反映出来最新的一个数据情况啊。也不用说像传统的离线方式，我们要把这个数据做一个大规模的一个回溯啊，一个重算啊，重新计算，去倒腾一遍啊。在我们的这个 Doris 基于视图的这种使用方式之下呢，逻辑调整之后啊，不管是它的历史数据还是最新的数据、实时数据，都能够马上就能查询得到最新的一个这个修改逻辑之后的一个数据的一个结果。其实在我们的这个新的这个基于 Doris 的实时出仓这个架构之下哈，我们除了说刚刚讲的这个
数据加工的这个业务链路啊，另外的话，我们在真正服务到的这些前端的一些业务啊，业务场景上面也是非常多的。其中呢，举个例子，比如说像这个广告投放啊这些，通过我们这些营销团队啊，通过这个实时出仓的数据呢，能够及时的去观察到这个不同的投放渠道啊，或者说一些不同的合作方，他们这个广告资金投放出去之后产生的一个效果，及时的根据这些效果呢，去调整我们的这个广告资金的一个投放的一个策略。但像其他的，比如说我们的风控啊、消保，还有资管等等这些，也都是不同的业务场景都有这个落地实践啊。像风控的话，也是我们的一些风控策略，也是通过这些实时数据回流的实时数据呢，来分析这些审批策略啊，它有没有达到一个预期的效果啊？如果说效果不理想啊，就会及时的对这些策略做一些调整。因为我们是这个金融行业嘛，金融行业的话，我们的这些数据啊，其实来源也非常广泛啊，它的维度啊，它的这个种类也非常多。像我们的一些账户啊、客户啊、产品啊、机构啊等等啊这些不同的维度数据啊，来一起来构建了我们的这个实时数仓里面的一个数据指标的一个体系。举一个比较典型的一个例子啊，就是我们的这个实时数仓啊，基于 Doris 构建的这套内容啊，其中的一个场景呢，就是服务到这个广告投放的这个业务啊。广告投放的这个业务呢，在我们外部啊，面向互联网端呢，是会跟互联网上的一些各大平台啊做这个合作啊，去投放这个广告。这些广告投放之后呢，它会为我们带来这些用户的点击嘛，就是引流嘛啊。像我们用户呢，最终它会导流到我们的这个内部的一些金融流程里面来啊。比如说我们的用户进来之后啊，在我们的平台内部发起了一些这个贷款的一些申请啊，那就会最终流转到我们的内部的一些公共的服务啊。比方说我们要去审批用户的这个贷款申请啊，以及最终呢做这些风控审批啊，到后续呢我们给用户发放贷款啊，等等这一系列的这个金融业务上的一些业务活动啊。但在这个过程当中，基于 Doris 的这一块的一个实时仓啊，起到的作用也非常明显啊，就在这个右上角的这一块啊，在这个投放效果啊，我们的这个广告投放业务平台呢，它的中间环节会基于媒体端跟我们内部系统的一些交互呢，会去采集一些这个数据过来啊，这些数据呢就能够去度量我们的这个广告投放，不同媒体啊，不同渠道啊，它投放的一个效果到底是怎么样的啊？基于这些基本的实时数据与分析结果的一个支撑呢，我们的广告系统内部呢，也会做一些自动化的一些调控啊，比方说，当他发现某些渠道的这个广告投入啊效果不理想的时候，那是不是会降低这个渠道上面资金的一个投放的一个量啊，把它分配到其他效果更好的渠道上面去啊，来达到最终的这个提高这个业务收益的一个目的。下面，前面我们讲到这个，基于 Apache Doris 构建实时数仓啊，我们内部呢有一些技术，还有这个业务上的一些实践啊，总的来讲，这一块我们的从2021年啊上线这一套服务呢，到现在确实取得了一些业务上的一些收益啊，这些收益也是看得见的。第一个呢是说我们在这套实时数仓平台上面，面向用户啊，还有这些应用，
这些数据的查询分析呢，效率非常高。99% 以上的这个查询响应，都耗时在5秒钟之内，是非常快的。很多时候呢，都在毫秒级最多是在1-2秒之内都能快速得到结果。另外的话就是对于落到 Doris 里面的这些数据本身，它的一个时效性也是非常高的。我们基本上这些数据呢都不会超过1分钟。就意味着我们用户在分析数据的时候呢，看到的都是最新状态下的一个数据。这样的话就能够更准确的反映我们业务最新的一个状态。在做业务决策的时候呢，这个质量也相对更高一些。另外的话，我们平台这一侧呢，每天都会支撑5万多次的这个数据查询的分析不管是我们的这个数据分析师，还是说我们一些数据产品的用户在用的时候都会有触发这样的一些数据查询这块也是得到了一个有效的一个支撑，比较稳定另外的话在这个服务的场景这一块，我们公司内部呢目前有10多个业务团队以及这个300多个这些实时的报表还有这个数据查询服务的一些接口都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支撑总的而言，我们通过实施基于 Apache Doris 的这样的一个实时出仓呢，我们最大的收益就是这个数据的时效性有了大幅的提升，同时呢这个分析的效率呢也是有一个大幅的提升。当然最我们通过不同的这个用户对象来看的话我们不同的这些用户群体都是在这个新的这个实时出仓这套技术架构之下呢得到了一些收益我们面向这个数据分析师来讲的话因为他们能够根据最新的这些实时数据来分析这个业务及时调整这个策略，这个对我们的业务决策是起到非常好的一个作用。对于这个数据工程师，也就是我们的这些数据开发者来说，收益也很明显因为我们基于 Doris 这套技术链路来开发实时数据的话呢，开发的过程效率非常高可能像相比以前的话，我们做这个离线出仓等等，为了完成一个业务需求，可能是需要好几天或者说好几周才能完成的工作，现在基本上只需要1天甚至是半天的时间就可以快速完成这块工作效率也是有一个大幅的一个提升另外的话，对于我们的这个平台的运营方来讲也是收益非常明显因为我们基于 Doris 来构建的话， Doris 本身它的一个技术架构呢是比较简洁的因为本身比较稳定再加上比较简洁，所以说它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运维的成本相比来说是比较低的它没有那么多的这个服务角色或者说一些组件要去管理去维护它本身那它的这个出错的几率呢相对来说会更低一些。另外的话，像它本身的一些数据的劣势存储然后数据的一些压缩做得比较好，那这些我们的同样一份数据它的存储成本相对来说也会更低所以说整体来讲，对平台运营者来说，我们的整体的这个投入成本相对也更低一些。前面呢是我们对这个 Apache Doris 在我们公司内部在投入应用当中的一个介绍我们是在2021年引入 Doris 构建这个实时出仓提供这个业务服务到现在呢，其实来说严格来讲的话，其实也还是在一个刚开始一个阶段实际上随着现在这个业务规模的不断的增大还有这个技术嘛也是一直在进步，包括 Doris 本身都是在不断的发展我们期望在后续工作当中也是有很多工作要去做，要不断的去改善去提升
分为几个方面。一方面的话，就是 Doris 本身的这个能力的一个增强啊，因为我们当前使用 Doris 的版本其实是非常低的啊，才到 0.15.3 啊，实际上 Doris 呢，版本到现在截止到现在啊，已经到了1.14吧啊，以及这个甚至是说1.2啊，这些是比较高级的版本，跟我们现在差距非常大啊，许多那种比较优秀的特性啊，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多表物化视图啊啊，以及说这个向量化的这个升级啊，向量化计算啊，这些对 Doris 的这个本身的一个稳定性，还有这个数据查询的一个性能，都有大幅的一个提升啊。虽然说我们早期在低版本的 Doris 上面也是做了很多的这个优化和改善啊，解决了我们此前遇到的一些问题啊，但相比来讲的话，我们更期望能够升级到最新的版本，跟上这个社区的一个节奏啊，来更好的服务到我们的一个业务。另外的话，因为我们是金融企业嘛，金融企业呢对这个业务的连续性要求是非常高的啊，包括对这个整体这个成本的控制要求也比较高，那么我们也期望啊 ，Doris 本身这块呢，能够在存储分离以及这个数据的异地容灾啊，或者说这个权限的控制这一块呢，这块能力都能够有一些改善啊，来适配我们内部对这块一个更高的一个诉求啊，我们也是期望后续能够深度的参与到啊 Doris 这款组件当中啊，去不断的去参与进去，对它进行一个提升啊。然后第二类点就是这个围绕 Doris 这块我们构建实时出仓的一个生态系统的一个完善啊，因为我们早期的一些内部的一些这个平台工具啊，平台产品，更多的是围绕 Hadoop 生态啊去构建啊。实际上，我们引入 Doris 之后呢，很多内容都变了。我们在后续的话，也是会围绕这个 Doris 这套的一些技术栈呢，能够去把这上面的一些数据进行一个更加可靠的一个管理和应用啊，包括这些元数据的管理啊，数据质量的管理，以及这个Doris 集群的一个用户监控啊，还有它本身的一些数据权限、安全、数据治理啊方面的一些管理，能够更好的给集成起来啊，形成一套更为完善的一套生态系统啊。第三的一点的话，就是我们也是期望后面规划能够有覆盖到更多的一个业务啊，因为当前的话，虽然说我们已经接入了公司啊大量的一些核心的数据，同时呢也支撑了一些这个关键的业务啊，但是呢面向我们整个公司而言，这种实时数据分析的场景非常非常多啊，还有很多场景还没有能够落地啊，虽然说大家都提出了非常多的这个诉求啊，我们也是希望在后续能够把公司更多的数据然后接入进来啊，同时呢在这些数据之上呢，我们去构建一些更为通用啊更为完善的一些实时数据的模型啊，也利用到这个 Doris 本身的一些数据模型的一些设计能力啊，把它充分的应用起来。另外的话就是关于这个使用的方式还有场景这一块，可能我们大部分情况下呢是运用到这些数据报表啊之类的一些场景里面。实际上呢，像我们也是期望能够更多的赋能到更前端的一些数据业务里面去啊，比方说我们现在正在也看的就是这个用户的实时数据行为分析啊这一块，我们包括一些用户行为分析系统等等一些偏前端应用的一些产品啊，能够也更好的对接到这套
是平台上面来去对接 Doris 里面的数据来为我们这些业务呢提供更好的一个支撑能力。好那个以上呢就是我今天分享的内容因为时间关系呢，没有对这些内容做深入的分享希望我们在后续能够做更多的这个交流，谢谢。